今天为大家带来一部荷兰历史战争电影《海军上将》。1653年，正值第一次荷兰对英国的贸易战争最后阶段。1653年6月，英国在加巴德沙州海战击败荷兰后，荷兰完全失去了英吉利海峡的制海权，其海岸受到英国海军的严密封锁，造成了荷兰国内严重的经济危机。8月初，马顿特洛普率领着100多艘荷兰军舰出战，试图打破封锁。8月10日，他与英将乔治蒙克在斯赫维宁根海面交战。这次海战引来了附近海岸不少的居民观战，这其中就包括特洛伊特的家人。特洛伊特是特洛普最看好的一个人，他在战争中屡立战功，逐渐成为了最出色的船长。战斗刚开始不久，德洛伊特发现主帅的船被英国舰队包围，于是他当即决定去救他。身经百战的特洛普在面对敌军威胁时，他毫不惧怕，即使敌人战术先进，火力更猛，但这也不影响特洛普是要将英国人赶走的决心。战争期间暗箭难防，他被敌人的一个火枪手击中，特洛普赶紧呼叫所有船长向他这里靠拢。德洛伊特划着小船来到他的身边，身为荷兰海军的核心人物瞬间倒在了甲板上。此时风向不对，德洛伊特没有办法把他送到岸上。特洛普说，风向就像政客，难以预测。于是他把所有的海军力量交给了德洛伊特，带着他们回家。荷兰人艰难地返回港口，英国人也好不到哪去，不得不解除了对荷兰的封锁，只有议和停战。1653年，约翰·德维特出任荷兰议长，成为荷兰实际领导人。议会大体分为两派，一派是以商人阶层为主的共和派，另一派则是围绕奥兰治亲王威廉三世为核心的奥兰治派。荷兰共和国在15世纪末、16世纪初经过了尼德兰革命的洗礼，早在1521年，就在奥兰治家族威廉一世的带领下，摆脱了西班牙的统治，获得了独立。自上任荷兰共和国执政官威廉二世去世后，荷兰就进入无执政时期。那时的威廉三世刚刚出生，以维特家族为首的造反派宣布取消荷兰执政一职。山东议会颁布了排除法令，法令规定凡是奥兰治家族成员不能出任政府、军队高官的法令，这就剥夺了奥兰治家族担任执政的特权，并采取分权的制度。荷兰共和国的各省将拥有自己的海军，即7个省有各自的海军，而不是一支统一的由中央政府组成的海军和军队，也不再设立执政官的职位。就这样，荷兰的军队大大被削弱，但目前荷兰的重心主要还是在海上。于是约翰·德维特为了凝聚分裂的议会，他表示，在贸易上我们通力合作，为了获得更好的价格我们互相帮衬。为什么英国人要封锁我们的航路？为了影响贸易。那是因为你是奥兰治党人还是共和党人？不，英国人希望对我们发起战争，是因为我们都是荷兰人，我们体内流淌的都是荷兰人的血。就像我们为什么荷兰时的爪子里会握着这七支箭，那是我们团结的象征。现在只有放下党派之争，保护海上贸易，着力建设海军才行。另一边，德洛伊特回到了老家，他这次不会像往常一样只在家待上2天就走，因为政府给的工资太少，他不愿意再这样下去了。整整15年，他在家的日子不超过6个月。就这样，德洛伊特和家里的几个妻儿过起了平凡的日子，一家人在一块儿其乐融融。时间不长，这天他收到了一封信，就是这封信打破了他宁静的生活。1665年，第二次英荷战争爆发后，德洛伊特作为特洛普的继任者担任了荷兰海军的新统帅，被授予海军上将军衔。起初在影片中他拒绝了德维特的好意，现在他实在是不想再出海了，况且他对德维特家族没什么好感，这使得德维特很是气愤，只能让奥德姆阁下接任上将。但是在接下来的海战中，奥德姆的舰队损失了25艘船，3000人阵亡，2000人被英国人俘虏。德洛伊特和家人目睹了海战战败的惨状，于是他的妻子说，如果连家都没有了，待在家还有什么用呢？奥兰治派主要人物基维特要求任命自己人，原海军上将之子小特洛普担任海军领袖，但是德维特并没有在议会上答应他们。即使小特洛普去他的办公室去找他，德维特拒绝他的原因就是，上将的称号是要靠实力争取，而不是一味的继承。德维特找来找去，就是德洛伊特最为合适。德维特的妻子出了一个主意，可以邀请德洛伊特夫妇来家里就餐，只要说服了他的妻子，什么问题都可以迎刃而解。就这样，德洛伊特被正式任命为荷兰海军上将。他出任荷兰海军舰队司令后，总结几十年的海战经验，认为单凭护航是不能打败英国人的，必须首先
集中海军主力打败英国海军舰队，才能赢得这场战争。德洛伊特全力以赴改造荷兰海军，改变原有的商船加装火炮的作战方式，专门设计和建造战舰。德洛伊特还仿照英国海军的队列战术研究荷兰海军阵型，并设计出一套旗语系统，使整个舰队可以按照统一号令行动。为此，他利用冬季来临暂时休战的时机，励精图治，训练水兵，重建舰队，使荷兰海军又重新迅速崛起。16岁的威廉三世视察了新组建的荷兰海军，当他和德洛伊特交谈的时候，稚嫩的脸蛋显得有些紧张。这一天得到消息，英国人正在封锁商船，必须在货物遭受损失之前采取行动。1666年6月11日，荷英两国发生了4日之战。德洛伊特统帅经过整顿的荷兰舰队直取英伦海岸，当舰队行至弗兰德附近海域时，迎头碰上了由乔治蒙克公爵率领的英国舰队。德洛伊特要众将保持阵型，根据风向变化及时调整航行方向。他的后卫分队在南，由小特鲁普率领，中央分队由德洛伊特指挥。他的新旗舰叫做七省号。德洛伊特率先摆阵，以一字性展开。这时的英军统帅乔治蒙克发现荷兰人也会摆阵了，这可是他们的强项。于是乔治蒙克也命令舰队排列阵型，双方炮火准备就绪。随着一声命令，双方瞬间开火。由于英军的方向处于上风向，一轮炮火下来并没有击中七省号，德洛伊特的舰队占据有利风向，炮火齐射，一下就打中了英军的旗舰船。正在喝茶的乔治蒙克看到自己的战船屡遭炮击，他感到情况不妙，于是双方展开了大规模的战斗。6月14日清晨，战斗开始后，英国的前卫分队比中央分队行驶得快，于是在英国舰队中出现缺口，荷兰舰队从英国舰队的缺口突了进去，双方进行激烈的炮战。近傍晚时，英国舰队撤出战斗，而荷兰舰队也因弹药几乎耗尽而转舵返航。在6月11日至14日4天的时间里，英国皇家海军有23艘战舰沉没或被俘，近5000人死伤或被俘，而荷兰海军损失4艘战舰，2800名官兵战死或受伤，这也是英国皇家海军史上少有的损失惨重的败仗。这次战后，荷兰为了建造更多的战船，德维特计划调整养老金政策，节省一些钱用于支援财政。但这时英国人又开始出海了，德维特随即让德洛伊特做好战前准备。威廉三世在此刻开始蠢蠢欲动，基维特告诉他，要想掌权就可以去英国看看你的舅舅能不能帮上忙。威廉三世前往英国，开始和舅舅谈判，但是英国国王查理二世已经和法国串通好，要想成为国王，荷兰刚打赢英国，威廉三世底气十足，他拒绝了这个条件。就这样，威廉三世和查理二世谈崩了。至此，英荷两国在海上又进行了2天的战斗。这次德洛伊特依然采用上次的战术，和乔治蒙克切磋切磋。战斗刚开始还比较顺利，但是急功好利的小特洛普不听从主舰的号令，离开了阵型去追击英国战船，致使他们的防守出现了漏洞，这给了英国战船绝好的机会，从而击败了荷兰舰队。德雷特通知了小特洛普，并把他撤了职，他辜负了自己的信任，更辱没了其父的名誉。回港之后，德洛伊特身患疟疾，德维特夫妇前来看望他，并带给他一个绝密计划。为了能够让英国人尽快谈判，如果能够偷袭英军在查塔姆的海军基地，必定会给英国人带来重创。当所有荷兰舰队的船员走的时候，他们的家人都不知道，就连德洛伊特的妻子安娜也不知道。最后还是在德维特那里知道了他们的行踪。这次偷袭非常成功，他们以小船火攻停靠在港口的英国舰船。他训练的海军陆战员在这次偷袭中起到了至关重要的作用。查理二世不得不接受荷兰人的条款，和平条约在布雷达被签署，但是查理二世不愿意接受被迫签订的合约，因此他私信路易十四一起对付荷兰。不久后，英法签订的多佛条约，路易十四带着一支10万的大军准备进攻荷兰。荷兰现在国内没有陆军，却只有海军，这使得荷兰上下都很畏惧。德维特为了安抚大家，说我们有条约在手，法国若想前来进犯，他们面对的将是英国和瑞典。说这些话只能让德维特自己相信，于是这也给了威廉三世重新掌权的机会。奥兰支派不断地在荷兰造势，
煽动民众反对共和派，这个方法非常奏效，使得更多的民众对共和党派极其不满。1672年，法荷战争爆发，法国军队势如破竹地攻占了荷兰大片土地，被荷兰人民称为灾难年。在这种局势下，荷兰的民众要求德瑞特下台，将政权交还于威廉三世。闻到火药味的德瑞特想让妻儿回到家乡，但是妻子不想与他分开，决定留下。由于德瑞特和共和派一方走得很近，他的家人也受到了波及。幸好德瑞特的妻子把丈夫誓死抵抗英国人的种种功劳说给他们听，这才消除了民众的抗议。为了彻底铲除德瑞特的势力，奥兰治派以叛国罪诬陷德瑞特的哥哥入狱，对他动了酷刑，逼他认罪。至此，德瑞特只身前往监狱营救哥哥。不料这却是他们的圈套，德瑞特和哥哥双双被街头的民众打死并肢解。遗憾的是，德瑞特来晚了一步，德瑞特只能慌忙地回到家中。妻子让他听从奥兰治派的一切命令，不要与他们争执。但是另一边的吉维特和小特洛普建议除掉德瑞特。威廉认为德瑞特目前没有人能替代他的位置，还指望着让他为荷兰打仗，只有他才能。就这样，威廉保全了德瑞特的性命，并让他和小特洛普通力合作。刚出任荷兰国家元首的威廉三世忍痛下令掘开保护荷兰人世世代代休养生息的伊姆登堤坝，从而阻拦了法国军队的前进，陆上进攻却也就此告了一个段落。但如此一来，荷兰捍卫国家独立的重任就落到了海军的身上。德洛伊特分析了敌军情况后，认定敌军的核心是英国海军。法国海军不仅力量小，而且缺乏战斗经验，不足畏惧英法联军，希望在攻破荷兰防线后直接登陆其本土。但是德洛伊特猜到了他们的意图，他命令小特洛普故意卖一个破绽，让他离开队形，诱骗敌军，再借助潮汐、风向等优势取胜。大战开始不久，小特洛普按照计划脱离队形引诱敌军。小特洛普的舰船被敌军击毁，他乘着小船逃离那里。敌人这时发现了荷兰舰队的漏洞，于是命令舰船追击。德洛伊特诱敌深入，忽然英法联军的舰船搁浅无法动弹。由于德洛伊特的船只吃水较浅，能顺利开过浅滩，搁浅的英法战船只能任人宰割。荷兰战船就像打靶一样随意向敌军的战船炮击，法国军舰只打了几个回合就丢下盟友逃之夭夭，在荷军的围攻下苦苦支撑，先后有9艘战舰受损，2000多名将士阵亡。特塞尔海战结束了荷兰和英国为控制海洋所进行的一系列旷日持久的战争。小特洛普非常敬佩德鲁伊特的战术，不再是一味的嫉妒他、憎恨他。荷兰的危机解除了，奥兰治派更是变本加厉地展开对共和派政客的清算，一时间许多人被捕，只有听话的共和派人士才能继续留在议会上，这当然包括德鲁伊特。对于上次的海战胜利，威廉三世把功劳全给了小特洛普，这让小特洛普也极为不满。这种不公平对待，德鲁伊特只能辞职，没有必要再为国家效劳。他的不满让威廉三世认为他和自己不是一条心。为了能彻底铲除德鲁伊特，威廉要求他必须前往地中海与法军作战，给他配备的船只少之又少，这明明就是让他去送死。这一点电影中着实黑了威廉三世一把。1676年1月8日，德鲁伊特指挥荷兰舰队与法国地中海舰队首次交锋，未分胜负。4月22日，双方列阵再战。在激战中，德鲁伊特率领前卫舰队猛冲猛打，孤军深入，突遭数量众多的法舰包围。德鲁伊特在突围中不幸身负重伤。几天后，69岁的老将德鲁伊特在荷兰旗舰伊恩德纳河德号上溘然长逝，英勇战死。至此，电影到这里全部结束。德鲁伊特从军几十年，运筹帷幄，足智多谋，勇冠三军，体血十足，对荷兰海军的迅速崛起做出了重大贡献，是荷兰海军的灵魂和象征。在第二、第三两次英荷战争中，先后挂帅出征，屡挫英国舰队，为祖国立下了不朽的功勋。德洛伊特死后，荷兰海军迅速走向衰败。影片中一个华丽的墓葬绝不是德洛伊特的追求，德洛伊特追求的是蔚蓝的大海上无数高高的桅帆和那喷着火焰的大炮，然后前进航行，再前进再航行。好了，今天的电影就说到这里，谢谢大家的观看，我们下期再见。